大家好，今天我给大家看一个如何给新购买的这种澳洲石斛小苗来上盆。我们首先看啊，这个小苗呢，它是装在这个水胎里。你看这个水胎，你看啊。这个水胎看上去还是很新的样子，但是我觉得呢，它这个水胎可能是发货之前新装进去的啊。你看它这个水胎，你看还有一些个这个枝，你看这个它的根呢都已经很干，有的就是已经很软了啊，说明它的根基本上就已经不太好了，对这种澳洲石斛呢，因为澳洲石斛呢，它是一种原生于澳洲的那种，它长在这个岩石缝里，所以今天呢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怎么把这个，新的这种，澳洲石斛小苗呢，给它换盆，换一下盆啊。不想用水胎，因为水胎的话呢，在我这里呢比较难以控制，所以呢我就用了一些植料，这是我用的植料，你看啊，这个植料呢是就是30%的这个树皮混料啊，然后有30%的这个珍珠岩啊，有大的有小的。这个树皮混料里边呢，它还有一些这个木炭，然后呢，剩余的就是用土来混合啊，相当于有50%左右的盆栽土，就是这种 potting mix，就是给花用的这种 potting mix。然后这个你看我用的盆呢，就是比这个大一号啊，这个应该是。2寸的或2.5寸的，这个应该是3寸盆呢。首先呢，我把这个底部啊，放一些大块儿，一些大的块儿，这样呢，让它底部呢有空间。然后呢，就把这个放进去。然后把这个混料填进去，种的时候呢，要让这个就是长小苗的地儿啊，长小苗的地方靠里一些，靠这个中间一些，它这个老株的地方呢，就让它靠边一些，这样呢，它会有足够的生长空间。然后我们把它装满就可以了。等把这个种好之后呢，可以把它放在加一个套盆，正好放在它的里面。然后呢，我们给它浇水，把它水浇透就可以了。好看，其实我的经验呢，就是这种小苗呢。尤其可以用土来种的这种小苗最好就是它刚来的时候呢，最好就是用这种盆栽土，它呢比较容易发新苗，比较容易活下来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您的收看，再见。